轿车停在替代岔路口，闪双黄灯，白色烤漆被刮花，行李箱严重变形，尾灯也全部被撞破。其实水泥车在十字路口撞四台机车前，已经先撞过一轮。过了，我刚过了这个十字路口以后，他连续追撞三次。就可以描述一下，大概也有个60吧。新车被连续追撞，肇事驾驶好心疼。其实肇事的水泥车当时下大湾交流道南下匝道，疑似刹车失灵，开了500公尺，追撞两台机车，替代岔路口再撞白色轿车，结果继续往前滑行500公尺，在裕农路裕益路口右转，再撞四台机车，总共追撞一辆轿车、六台机车，造成一死五伤惨剧。那我们已经把车辆查扣，那相关的一个事故的原因在持续调查中。发现闯下大祸，水泥车驾驶神情很紧张，说自己也很担心，只是水泥车开在高速公路上，车速快，车身又重，下交流道依旧保持高速，刹车失灵下往前滑行至少1公里，造成重大伤亡。记者赖冠璋、王书宏台南报道。